给专业的人去干。看到博主从专业配音角度分析，为什么疯狂动物城2发布会的明星配音出现了大翻车。首先是大鹏配的盖瑞，大家好，我是盖瑞，盖瑞一条蛇。演员没有信念感，不自信才会笑。盖瑞这个角色虽然是条毒蛇，但他天真活泼，渴望被大家接纳。一般配音员处理这种角色时，会把蛇字轻量化。我是一条蛇，就可能这样的话，他就会有那种收的感觉。我是盖瑞，我是一条蛇，就很呆，很蠢。费翔配的马飞扬市长，大家好，我是马飞扬市长啊，你们现在可以拍照。费翔本身普通话就不太流利，加上他可能想塑造一种马说话的感觉，但是无论动物长得多么奇形怪状，发声靠的都是喉咙。你像马，它的声音就是大家好，我是马飞扬市长，现在大家可以拍照了。你其实可以营造一种这种